这里就是游客最常来的 Suria 沙巴 Shopping Mall。从这里开始往后面走500公尺左右，可以看到这个人行道，这里就可以开始跑了。漂亮的海啊！滨海公园的步道。哦，跑到这里在施工，这里大约是回到苏里亚了，汗如雨下。哇，我好喜欢吃这个干的肉骨茶，肥肉跟这个酱油，超级下饭的。哇，好久没吃猪脚，可以让我吃10碗饭了。哇，这间红道对面又开了一间，眼睛看不到。